Geekrum Q1 Pro 作为去年 Q1 的升级版，从有线变成了无线双模键盘，这确实是 Mac 用户无线化桌面非常好的选择，而且颜值也很符合我的审美。这款键盘采用75的布局，铝制磨砂的外壳，整体重量非常沉，达到了 1.7千克 ，KSA 高度 PVD 材质的双色键帽，明显的内凹弧度，手感不错，但键盘高度略高，我建议搭配腕托使用会更舒适。卫星轴出闪滋润，基本没有杂音，顶部的功能键也是与 MacBook 键盘对应，方便调节亮度、多媒体播放等功能。右上角的金属旋钮也支持调节音量，或者在有线连接电脑时，在 Chrome 中进入 VIA 的改键网址，把任何键位改成自己喜欢的功能。Q1 Pro 搭配的是自家的 K Pro 轴体，支持日插拔，我选择了茶轴，轻微的段落感，回弹力度柔和，很适合办公打字使用。另外还附赠了4颗增补键帽，配合 Win 和 Mac 的切换键，可以方便大家随时在不同系统使用。再来关灯看看灯光效果，有22种不同的光效选择。键盘采用蓝牙 5.1 和 Type-C 有线2种连接方式，可以同时无线连接3台设备，通过快捷键无缝切换 MacBook 和 iPad， 很方便设备多的用户使用。用送的工具包做个拆解看看用料，顶部的塑料部分原来是蓝牙的天线 ，Gasket 的结构带来软弹的敲击感受，夹心棉和底垫还有金属壳上增加了缓冲垫片，也能减少一定的杂音。4000毫安时的电池，日常办公1个半月充1次电都足够。最后来听听杂志声吧。总结一下，这款键盘确实适合入门铝坨坨键盘的 Mac 用户选择，颜值耐看，而且手感真的不错。